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子磊，今天给大家录制一首慢曲，名字叫做《剑鞘》，然后希望大家能够喜欢。美不过3秒。拔剑，我再出鞘，只剩我还在笑。放下名，你放下傲，却已都不再年少。边塞外甲白马，乱如麻望白塔。过了层层这关卡，我一杯烈酒为谁洒？彩云他在天边，谁伴我在崖边？问一句，那剑指天，如今谁又在云巅？枉少年尽白发，再称霸谁不怕？天空成月这一刹，能否留下一句话？断刀他未出招，人间走这一遭，从未败过在九霄。那么九霄本就比天高，寒风吹落残花，这江山为谁杀？浪花淘尽散黄沙，放下功名只为他。就算是不成军，也曾战到如今。生了锈的这功勋，是能否还能动三军？酒一杯在双飞，梦在追何时归？多少名利散成灰，那么多少情又成伤悲？王道他这么短，另类你为谁喊？这杯酒你别当满，那么看着鲜血被谁染？灯火照在雨中，洒热血他在半空。名利就当一阵风，我何时灭了这盏灯？我笑他这么傲，灯光却还在照。既然决定走王道，那么还剩什么不敢要？向天界500年，斗沧海望桑田，古树旁我100年前，我能否再续这段缘？一句我没放开，到底该怎么嗨？喊到吃又喊到呆，这朵花是被谁摘？奈何桥被谁走？谁100年不再朽？喝下这杯轮回酒，那么谁来再喝下一口？心境就如止水，回头它何来美？一辈子也不后悔，那就一路踏向北。1000年在等谁？那个人能否回？过了1000年再破成为，这白发又为谁垂？王位他谁在坐？王道他比天阔，这片天我喊到破，那么多少苍龙水中卧？在轮回为谁变？忘不掉这思念，心中只留下心愿呢，只为能见你一面。北斗他在何方？不灭这一道光，多少情分多少伤，那么最后只剩下沧桑。对不起还爱你，发过誓把你娶，也许只剩下也许，那就永远在心底。